清晨，云起如泼墨，弥漫的云朵是山河的神来之笔，一幅让丹青妙手也自叹不如的绝美长卷。当云海如潮水般变幻，当山峦静止如彼岸，坐看云起处，千里江山图徐徐展开。这是中国式的审美与浪漫，只有这一刻，才能体验锦绣山河的磅礴与壮美。